本赛季的人发铁 A 忍机械鸣人调整了一次之后，强度方面其实变化并不大，主要就是一些技能后摇小了，还有进入车形态的能量条长住了，使用体验上面可能会有提升。但我个人感觉终究还是属于一个娱乐忍者，可能还是因为这个忍者的一些切换以及动作必须要有明显的后摇，最终就导致怎么改都不太合适。上一个人发铁 A 忍基本神龙在削弱后已经没什么人用了，机械鸣人可能连成为主流的机会都没有，就一直当个娱乐忍者。正常打单位几乎没人会用到机械鸣人，甚至是不如用削弱后的羁绊神龙强势。机械鸣人这个忍者很还原，也很搞笑，但很难上场。偶尔可以用空中的组合技加奥义蹭豆拉伤害，但这个操作的弊端就是你打完以后有明显后摇，被拿到先手后就一个豆，会有一键轻松的风险。现在不知道机械鸣人后期还有没有改动的机会了。